艺术可以为商业带来底蕴跟深度，那商业又可以为艺术带来时代感。我们演奏者比较像是在创作，我觉得最享受的时候就是我可以把我脑袋的音乐画面化，把它给完整的呈现出来，就是把我想要给呈现出来，这是很令人享受的跟很有成就感的。一般人我们当然期待的会是，例如说高音要甜一点点，然后和声可以不要浊掉，那低音的立体度可以多一点点。当然还有就是调音的技术，可能我们会希望说它就是调出来声音可以很和声感，让这个琴的特色能够很被发挥出来。惊艳的地方就是它的低音，它低音就是非常的有声响。很厚，雅马哈有讲他们想要的是人情合一的感觉，那所以我也特别选了史克里亚宾的音乐，我选了比较柔性的片段，也选了比较澎湃一点的片段。那我觉得这种人情合一的感觉有两种，一种就是当你在倾诉的时候，它是比较是这样子的感觉，跟它在一起的。那同时我又试了是比较澎湃的乐段，它又比较像是你整个被包覆，所以是人情合一的感觉。就一方面像是伙伴，可是但是很多时候他就有点像是我自己。当然我们都会遇到很需要克服的难关，例如说可能有一些音乐我想要达到我想要的颜色，我想要的个性，那个都会需要很多很多心神去研究，但是我比较不会称为那是瓶颈。科班的学生可能到了某一个，例如说你可能到二十几岁的时候，你其实会想这件事情。可能我中学的时候念了普通班，那我会不会我的人生完全不一样？如果我没有走音乐的话，我觉得我可能会走建筑，因为我觉得建筑也是结合了美学跟理性，它决定了城市的样貌，因为它也跟人很相关。可是到了我三十几岁的时候，我又有一个另外的想法，我觉得我可能会走商业或行销，因为它也跟人很有关系，而且我会觉得商业跟高端的艺术是很需要结合在一起的，因为艺术可以为商业带来底蕴跟深度，那商业又可以为艺术带来时代感，我觉得那个是很有趣的事情。有几次就会是我可能已经出来到跟观众开始有互动的时候，就是很感动的跟我说，哦，他们因为听了这些音乐有什么感触，可能是讲一讲他就哭了，可能也有可能跟他的人生经验有关。其实每一个画面就是他们的表情兴奋的感觉，或者是讲一讲就感动到哭，这些画面都让我觉得印象非常深刻。Thank you.